朋友们，大家好，好久没给大家拍视频了。这几天主要是忙着重装维修店，改善一下以往维修间脏乱差的环境，这样来的用户看着也舒服，自己工作起来也有精神。今天这个视频呢，就是带大家一起到库房那边去看一台55寸的液晶电视，就是这一台55寸的 TCL 液晶电视，太可惜了。用户刚到厂家换回来的屏，自己安装的时候用手捏这个位置，就把屏捏破了，这就是省一百安装费换回来的结果。我们维修电视这么多年，还是第一次接到这种结构的电视。从整具的外观结构来看，它有点反创维的某些机型，如果不仔细看这个牌子，还以为它是创维的。现在最主要的问题是我们要研究一下这个液晶屏是怎么取出来的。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这个边上的卡槽，卡液晶屏的卡槽，它不是独立的，它和这个整机背面的箱体是一个整体，也就是说这张液晶屏是被整个箱体包住的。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研究这个液晶屏在更换或者维修的时候是怎么拿出来的。这才拿出来，那锁，那锁，那锁干锁，干啥？没得问那个问题。抬到点来，抬到点。你家人呢？两天底板都快抬起来。两天底脚这块抬起来。不可能全部抬吧？把整条拆了。这么忙要研究吗？一样不说在电视换灯条太方便。哎，说成的那个没灯条的行程。那个拉出来的。哦，当你穿过去，你看看，对不对？是啊。对。抽拉式以后，连背管一起，连背管多管板都一起拉出来了。